Hello，兄弟们好啊！现在啊，冬天到了，玩发竿的时候到了。哎，今天我去玩发竿，好多就是说钓友啊问我这个串钩怎么绑串钩，然后他们看了我用了两种方法绑串钩啊，兄弟们，一种是麻花式绑法，另外一种是比较方便、比较省事的，但是有一点比那个麻花式的要费钱。另外一种就是用太空豆加那个八字环的绑法，这个不需要绑啊，一看就会。但是虽说这个有一点贵吧，兄弟们，但是哈，这个用下来还是比较划算的。你买一副串钩啊，就是一副串钩，在我们这边鱼店要3块钱一副。你用八字环绑的话，你可以用很久，主线只要不坏。你像那个买的串钩哈，钩子子线一断，你这一副钩子就废了，是不是？用八字环的绑法，钩子坏了，子线坏了，可以换一个钩，换一道子线上去，然后还能接着用。那么好，今天我给大家演示一下这个八字环串钩绑法，非常简单，一学就会。今天所需要的材料就是有2盘线啊，一个是那个串钩主线，一个是串钩子线。鱼钩我选择的是金秀有刺4号，还有这种八字环连接器，2个太空豆，还有这种小的八字环。剪刀、钳子。现在咱们开始先找一根主线啊，咱们可以选择就是说单太空豆和双太空豆。单的哈，就是说穿一个太空豆，然后下一个八字环，再装一个太空豆。这样的话，如果碰见大一点的鱼，它有可能会把这个太空豆给拉跑，是吧？所以你也可以选择双的，一般的我就是用双太空豆。单太空豆比那个双的要省钱啊，兄弟们。双太空豆，加上一个八字环，然后再套上太空豆，还是套双的哈，也可以选择套单的。这第一个就完成了，兄弟们哈，第一个就完成了。咱们继续开始做第二个。我的串钩都是5个钩子，你也可以选择3钩，也可以选择4钩，根据你自己的想法。和这个是一样的啊，以此类推，都是一样的。装上八字环。好了，兄弟们，钩已经绑好了啊！现在咱们绑八字环。八字环也是比较好绑的，从口里面插进去，手指插在里面绕5、6圈，线头
从下面穿过来，把线收紧，长的线头剪断。这边把线预留一个长度，也是一样啊，这边绕个5、6圈。好了，兄弟们，这个串钩线组就做好了。5钩的，现在咱们上钩。看见没有啊？和咱们上钩是一样的啊，这里面是一个扣，看见没有？从这个8字环孔里面穿过去，然后鱼钩从这个扣这个孔里面穿过来，穿2下啊，兄弟们，穿2下。为什么要穿2下？穿2下锁的比较紧。挂手。好，兄弟们，钩子就这样绑的话，以此类推，每个都这样绑，那么这个串钩就这样就绑好了。经过我这2年的做钓哈，冬天试钓，这个可以说是基本上就是说不绕线。有的钓友肯定会说啊，这个比较贵。说实话，这个确实比较贵。做下来像这一组线组，做下来需要3块钱，和买的成本是一样。但是兄弟们，你们想过没有啊？这个子线坏了之后，咱们可以剪掉，再换个鱼钩上去，换一副子线上去。你买的那种，它一个钩坏了之后，那你这一个钩就废了，是不是兄弟们？咱们这个子线的主线可以选大一点，我选的是3.0的，这个选的是0.6的，你也可以选择0.4的。越软，兄弟们越软，它越容易绕线，所以我选择个0.6的。我还有一副选的是1.2的，就这样子啊，兄弟们。以此类推，每个都这样绑，这里我就不一一给大家演示了。兄弟们学会了没有？学会了，你也可以自己绑。这种你绑个3、4副，多绑点子线，你就够用了。3.0的线，你不会能甩断，不会能拉断，断也只是断子线，如果碰见挂底也会断子线。断了子线之后，如果你是买的，你断了子线之后，你这条线就废了。但是咱们自己绑的，你断了子线之后，我可以换一副子线上去，咱们还能接着用。好，兄弟们，感觉这个方法怎么样？有喜欢玩筏竿、海竿、冬天钓串钩、钓鲫鱼的朋友们可以尝试一下。好，本期视频咱们就拍到这儿。有喜欢钓鱼的朋友们，欢迎在西瓜或者头条搜索东哥钓鲫鱼，观看更多钓鱼视频。好，兄弟们，拜拜，明天再见。好了，兄弟们好啊，今天咱们过来玩筏竿。昨天有钓友就是说，同样的软筏竿，为什么它的抛不远，别人的抛得很远？首先第一点，兄弟们啊，筏竿啊，选择的线组，软筏竿选的线组不能过粗，钓鲫鱼2.0的就够用了。然后铅坠，像这种软筏竿，竿梢是软的哈，铅坠30到40，40就有一点大了，30、25、20就可以。还有昨天我看一位钓友啊，他在抛竿的时候啊，兄弟们，抛竿的时候，我看了他为什么抛不远。首先抛竿的时候，咱们把这个保险先打开，把这一端平行到这里，然后下拉这个鱼线啊。上面要预留，可以把鱼线下拉到这个位置。保险已经打开了，然后把这个导环打开，然后在抛的时候哈，兄弟们在抛的时候，
我看那个钓友泡的时候是直上直下的，就已经把这个手松开了。不行的哈，一定要到这个，就这种倾斜的45度啊，应该是45度，就这种倾斜的，你的手就这样子，你的手抻成这个样子，你的眼睛能看见你的手，然后再把这个给放开，这样子你就会抛的时候就会抛得很远。你如果直上直下的你抛过去，那个铅坠是从上面直上直下的落下来，会很近很近，所以造成你抛不远。有风的情况下，你更抛不远。抛完之后，把这个收回来，把保险关住，然后慢慢的收线，稍微蹬紧一点，要看鱼线，不要看干梢。干梢因为软发竿，干梢会很软，有的钓友就是说看那个干梢弯下去了，就不收线了，但是那个线啊，还是在水里面，还是那种没有收紧，不能收很紧，但是它收的那种鱼给口，它就看不见那种，会收得很松，那种是不行的。所以说，在收的时候一定要看鱼线，鱼线上面有水珠的情况下，然后抖一下鱼竿，把水珠抖掉，然后稍微收一下线，那样子给口会很明确。然后有的钓友就是说，钩子选择冬天钓鲫鱼选择鱼钩，我选择的是4号的袖钩。4号的袖钩，半斤以下的鲫鱼它是跑不了的，大小通杀。然后上期啊，有钓友就是说我那个用绑八字环那个用太空豆绑八字环那个钩，然后有一点浪费，多此一举。钓大鱼的情况下会把太空豆给拉跑。我钓了几次，试了几次了，兄弟们啊，没有出现这种现象，半斤的鲫鱼都拉不动。但是你选择那种太空豆和鱼线的线组的情况下，太空豆，比方说你太空豆，适合的线组是2.0的线啊，那么你就用3.0的线，比那个太空豆要大一个型号，那样子它才会拉不动。然后今天绑了2组，就这种，不加太空豆直接绑八字环的。今天来试一下这种说实话绑的太难绑了，不好绑，还没有那种麻花式的绑法效果好，还没有那种绑得快。今天绑了2组这个，今天来试一下这个。我感觉还是用太空豆的比较省事，比较好用。麻花的也是比较绕线，太空豆那种钓一上午钓一天就从来不绕线，我钓了这几天就没有绕过线，而且更换线组非常方便。有的钓友还是喜欢这个红虫挂头，我感觉无所谓，只要能挂上去就行。你非要挂头，还要去找它的头，红虫本来就小，不好挂，你还要非去找它的头，一个上面挂2个，挂3个，我都是挂1个。好了，兄弟们，这次的讲解希望能够对你有所帮助。如果还有对伐钓、伐竿、暗伐有那个不懂的地方，可以在下面评论区给我留言或者私信我，我会一一对大家做出解答。冬天玩伐竿串钩，还是不错的，但是和那个传统钓，没法比。传统钓钓的鱼比较大，但是我感觉那种很累，我玩了一下很累。好了，兄弟们，本期视频咱们就拍到这儿。有喜欢玩伐竿暗伐的朋友们，欢迎在西瓜或者头条搜索东哥钓鲫鱼，观看更多钓鱼的视频。好，兄弟们，拜拜，明天再见。Hello， 兄弟们好，今天啊没去钓鱼，去取快递了，因为现在马上就入冬了啊，现在已经入冬了，不是马上。入冬了之后，天冷了之后，手竿就没口了，就不好钓了，要用长竿儿。那么我买了一个海竿，买了一个鱼轮，然后准备啊过2天，明天我准备去我们这边一个很远的水库，也不是这么说很远吧，有车就方便，40多公里，70-80里地哈。然后我准备去用海竿玩一下那个串钩钓鲫鱼。那边有钓友发的视频，那边鲫鱼都不小哦，3-4两半斤那种。我准备明天用串钩去钓一下鲫鱼。现在那个钓鲫鱼啊，说实话，兄弟们，用红虫和蚯蚓啊，天还是有点暖，
小鱼还是比较闹。等正经的天冷了，10度以下，玩海竿、玩发竿那种，真的效果是真的好。我买东西了，里面是防爆的，买了一个大鱼王的一个海竿，2.7米的大鱼王，看到没？大鱼王的2.7米的，68块钱。看一下这个。这个竿梢是硬的啊！现在兄弟们啊，冬天啊钓鲫鱼的话，还是用这种软发竿钓鲫鱼效果好，给口特别灵敏。唯一的就是插结似的，收不方便。但是这种钓鲫鱼配上5号、6号袖钩，如果鲫鱼偏小的话，配上3号袖钩、4号袖钩就可以了。我一般用6号、7号袖钩钓的鲫鱼个体比较大点，还是要钓鲫鱼，还是这种一点，冬天10度以下的时候，一点2、3度的时候特别爽，只要有动静必定中鱼。这个我就是去水库嘛，然后我怕碰见大鱼了，知道吧？你如果碰见大货了，那个竿子钓大鱼是不行的啊。所以买了一个2.7米的大鱼王的，好歹也是个品牌竿啊，买了一个这个2.7米的，可以去守大物了。然后呢，配了个鱼轮，这个鱼轮也便宜啊，兄弟们，海潮的鱼轮。我的鱼轮基本上都是这个海潮的，用了几年了。纯金属的啊，兄弟们，纯金属的，用了几年了。这个是6000的海潮6000的轮，29块8毛钱，你说便宜不便宜？6000的轮，你无论是什么轮子，你就是在某多上是最便宜的吧？某多上最便宜的，你买个6000的轮，你要多少钱？6000的轮你最少要40、50块，而且还是塑料的，这是品牌的海竿小品牌。海潮的6000轮29块8，够便宜吗，兄弟们？而且它这个东西啊，这个可以换，左右手可以换。我6个，6个轮子都是海潮的，看兄弟们，它里面我拆开了，里面有一个那个什么轴承，里面有轴承的那种，明天就可以去干大物了。去水库去玩一下，有玩过冬钓、玩过法竿的兄弟们啊，都知道特别爽。没有玩过的可以去尝试一下。这种说实话，兄弟们，这种钓鲫鱼信号不好，它鲫鱼冬天给口非常轻，稍微动一下，你挂铃铛基本上就拉不响。还是这种给口看得非常明显，这种不用挂铃铛。好了，明天咱们准备去开战，兄弟们可以看我明天视频，看一下去水库里面用蚯蚓串钩钓鲫鱼，别空军了，我靠！好了，本期视频咱们就拍到这儿，空军是不可能那么大水库。好了，兄弟们，今天视频咱们就拍到这儿。有喜欢钓鱼的朋友们和玩海竿、发竿的朋友们，可以在下面咱们讨论一下如何把这个东西玩到顶致极致。好，兄弟们，拜拜，明天水库再见，拜拜。好了，兄弟们，今天早上期视频不是用那个红虫和蚯蚓拍的吗？然后我说用那个商品饵、拉饵或错饵效果不错，有钓友说你可以去试一下，看对比一下看怎么样。那么今天咱们又来了，老地方，还是用9米大的窝，还是2个杆子，但是这个杆子我用的是那个麦子饵，这个杆子用的是那个商品饵，饵料已经开好了，窝料也已经打下去了。那么今天咱们就钓一下，看一下今天的渔获会如何。刚开始用蚯蚓钓的时候，
还是小鱼比较闹，所以咱们就拉饵，不搓饵了，拉饵钓，看效果吧，兄弟们。好，现在咱们开始钓。用麦子上来一条，兄弟们。小麦穗儿。双飞小鲫鱼，麻将鲫啊太小。这是小鲫鱼，特别小。还是这种小鲫鱼。这更小，这叫什么？瓜子鸡都不瓜子鸡啊！都是这种小鱼啊。这条还差不多。好了，兄弟们，10点了啊，准备收了。现在用这个上面饵啊，搓饵还是可以的，但是你如果小鱼真的多的话也是不行。10点了，孩子去上学住校呢，然后天冷了，保暖的衣服没带，打电话让给他送衣服呢。那么咱们今天就不钓了，给大家看一下今天的渔获啊，看一下下面，兄弟们看，这种像这种东西有3、4条，这么大的有3、4条，不要了，放了啊！好了，兄弟们，咱们准备收了啊！还有啊，就是说钓鱼啊，钓到老学到老，没有什么谁牛逼谁不牛逼的啊，钓到老学到老。每个人都有自己的长处，都有自己的短处，和生活是一样的。这个东西没有什么攀比性的啊。还有就是说啊，如果大家钓友们钓的鱼小的话，尽量放了它，来年你还能钓。如果你钓的大的鱼，你回去你不吃的话，你也把它给放了，这样才能资源循环。有的钓友就是说我拿着回家喂猫，我拿着回家喂鸡喂鸭，那种就不太好了。好，兄弟们，本期视频咱们就拍到这儿。有喜欢钓鱼视频的朋友们，欢迎在西瓜或者头条搜索“东哥钓鲫鱼”，观看更多钓鱼视频。好的，兄弟们，拜拜，明天再见。Hello， 兄弟们早，还是昨天的钓位。本来说在这里养窝呢，不来了，让它休养的啊。但是我昨天发现深水处啊，鱼泡非常多，所以今天我拿了一根7.3米的杆，一根7.3米，一根6.3米，一根7.2米，一根6.3米的，然后钓一下。昨天肯定有朋友在夜钓啊，我走的时候都晚上了。你看这捡了一个漂，但是是坏的。好了，我这已经打下去了。今天咱们还是用蚯蚓，话不多说，开干。小鲫鱼1尾，开张了啊！第一条鱼，来一条。第2尾鱼啊，第3尾鱼，第4尾鱼，这条还行。这条还可以啊，第4尾。好了，兄弟们，咱们回来了啊！今天视频没拍成啊？为什么？刚上了4条鱼之后，然后起风了，一起风，那个鱼口马上就不好了。哎，正钓着呢又陆续上来几条鱼，来了几个钓友。
来到之后，他问我，哎，钓几条鱼了？我说没钓几条，钓了5、6条、6、7条吧。哎呦，他说你用什么钓的？我说用蚯蚓。蚯蚓你能钓到鱼？他说你怪不得你钓不到鱼。前几天有个小伙在这里钓呢，一上午钓到10点，都钓6、7斤。哎，我一看还是那几个钓友，然后我看了他一下，然后难道说你们每天来看我在这里拍视频，难道你们不认识我吗？然后我说对对对，那个人钓鱼确实挺牛逼的啊。然后他说你用的多大的钩啊？我说7号的袖钩。7号的袖钩不行，最大不能超过3号。冬天了，天冷了，超过3号就不行了。我说对对。然后他说你也是拍视频的，人家也是拍视频的。哎呦，你看你，你看人家，你能比吗？我说比不了，这个真比不了，这个不是比的，比不了。我都纳闷了啊，难道你们真的不认识我吗？然后我又说，哎，我说那个，你看我们两个长得像不像？他说衣服一样，人长得不像。我靠，你只认衣服不认人是吗？牛逼！然后那个旁边钓友就说，哎呀，人家拍视频呢，你不要耽误人家拍视频，人家拍完视频之后让你全国出境。一说不说还没事哈，一说非让我把这段删了，别拍了，你别拍了，给我删了。你要不删，你给我什么肖像权费？我靠，懂得还挺多的。然后我删了，我删了，我也不拍了，反正也拍不成是嘛，我也不拍了。视频删完了，他们几个开始打窝啊，牛逼啊，兄弟们，真的很牛逼啊！用什么打窝你们知道吗？我都用的那个李润料是吧？人家用蓝吉，野战蓝吉，掺那个麦子，掺酒米，一拌那种，不是说很稀的那种啊，那种一拌，4个人开始往下打窝，一个人一个打窝，一打窝之后，整个河面，没有5分钟啊，3分钟都没有。整个河面小鱼啊，白条、麦穗儿，上面全部都是，厉害！我一看，别钓了，钓不了了，还钓什么呀？那么多，这边3个人，这边1个人，我在中间，他一打窝，小鱼根本就下不去啊，就别钓了，钓不了了，所以我就收了回来了。收完回来之后，收完。那个人说：“哎，你怎么不钓了？”我说：“不钓了，回家还有事呢。”然后那个旁边还有一个钓友啊，我们一起去的哈。他说：“你们这样一打窝，我们还钓什么啊？上次都没你们把窝一打几包老坛玉米，把窝给打死了。这刚好，刚开始有口，你们又过来了，都是大师级的人物啊，牛逼！”那个钓友也收拾东西也走了。你们在这里玩吧，我们不玩了，我们走了。哎呀，下次要换地方，不能在那里了。我刚才让我兄弟去找个地方，他在那里钓的。他说那里水也深，现在啊，钓深水还是不错的，潜水小鱼闹得太厉害。下次看一把，我让我兄弟，我说你在那里多打2个窝，一次打2把老坛玉米，因为现在咱们不钓嘛，是吧？去养一下窝，打2把老坛玉米打下去，他明天还去，然后再打2把老坛玉米。养一下窝，不能打多，打中窝会死窝的。好了，兄弟们，本期视频咱们就拍到这儿。你们在钓鱼的时候有没有遇到过这种奇葩的钓友？太奇葩了！好了，兄弟们，有喜欢钓鱼视频的，喜欢钓鱼的朋友们，欢迎在西瓜或者头条搜索"东哥钓鲫鱼"，观看更多钓鱼视频。好，兄弟们，拜拜，明天再见。好了，兄弟们好，还是老钓点啊。今天咱们用这个红虫钓一下，天冷了哈。我们河南这边好多地方都已经下雪了，天冷了，所以说用红虫，我感觉效果还是不错的。窝料用那个7里香的底窝，加那个自制的酒米，还有那个老坛玉米打的窝。现在已经打下去有半个小时了，应该发窝了。现在咱们开始钓一下，看看这个红虫现在钓怎么样，有没有小鱼闹。好，现在咱们开始。小鲫。
鲫鱼。拉那个了就好了，两个钩都挂上了，应该跑不了。这条鱼比较有劲，都是后发力，这条鱼。刚开始我靠和昨天那一样，小猫没动静又给挂底了，便宜。又一条，我靠！我操！脱钩！这条大，这条啊，这条大，我靠！这条大一点。他妈的，这条大，脱钩了！这是一。好了，兄弟们，收竿回家了，不钓了。用这个东西打活效果还是不错的啊，中了2条鱼，跑了1条。好，给大家看一下今天的渔获先。咱们到上面去吧，然后把小鱼放了，等一下。哦，看一下，这就是今天的渔获，把这条鲤鱼留着，鲫鱼放了。这条鲤鱼有几斤，兄弟们？把它留着啊，把鲫鱼就放了。鲫鱼也不少是吧？啊，这鲫鱼也得有个2斤啊，是吧？有，应该有了。走了。好了，兄弟们，现在收竿回家。后天继续，咱们过来还是用那个打窝，还来钓鲤鱼。第2条鲤鱼，刚才那个钓友跟我说，应该是我打早了。为什么？我钓的是一目，它下顿之后平水。然后我就提竿了，应该是打早了。钓大鱼不能慌。好，本期视频咱们就拍到这儿。有喜欢钓鱼视频的，欢迎在西瓜或者头条搜索东哥钓。